若有缘，你我相见，铺上一层厚厚的情谊，与你共度生命的河水，一见倾心，如故的跟随。若有缘，你我收获岁月的美丽，悄悄的向你倾诉爱的话语，你轻轻的来了，看见了你，忘记了秋深远处的迷雾，忘记了萧条落寞的寒凉，渐行渐远的已经走远了，把往事定格在阡陌的路上。那风花雪月的夜晚，只能在你的楚楚动人中寻觅，纯情依旧，可爱依人，目光如一汪深情的潭水，激起内心相思的涟漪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